大家好，我是飞哥，欢迎来到我们的工具教学第1集，电起子，也叫手电钻。那么我们相信喜欢动手的小伙伴们，应该家里面人手都有一台，但是你可能不一定会用。那么通过我们这个视频，我可以详细的告诉你这个电起子上面所有的按钮操作、一些功能使用。那我们首先从这个大类开始来讲啊。那可以看到我们现在手上有3把电起子，那么有2把呢是有刷的，还有1把呢是无刷的。那么有刷和无刷是什么区别呢？有刷是通过它那个有碳刷，还有那个金属片来接触中间那个电机的转子，传递正负极，让它进行旋转。它旋转的过程中，它是会和碳刷还有那个金属片产生摩擦，它会产生一定的火花。那么无刷电机呢，就是通过那个电脑主板控制那个正负极，自动的进行旋转，从而带动中间的转子进行转动。它跟外面转动的时候是不接触任何的那个极片的，所以它不会产生火花，而且它力量也会很大。我们这把起子是有刷的，我们工作的时候，你可以看到它这里面有很明显的火花产生。那么这把无刷的呢，工作的时候它是没有任何火花的。那么有同学会问啊，有火花和没火花这个有什么区别啊？那假如说你是一个这样的一个场景，比如说你在面粉厂或者是鞭炮厂进行工作，它那个大气的环境中是有可能会存在爆燃的。那如果说你带着一把会产生火花的起子过去工作的话，它很有可能会引起尘爆，这个就是不符合我们的安全标准。所以说在特殊的特定的那种场合情况下，我们需要用无刷电机。无刷电机不会产生任何火花，所以它是很安全的。好，然后接下来我们可以看到电起子上面，我们从最开始的开始讲。下面是一个电池，那么当然电池有12伏、18伏，甚至于40伏，各种各样的电池，主要是给这个机器进行供电的。然后这个是一个开关，我们直接按下去，它就可以进行相应的工作。那么这里有2个按钮，可以左拨右拨。那么我们如果从左手这边按下去的话，它是往回转，可以看到它的速度往回转。那如果说我们把这边按下去了之后呢，它是正转，也相当于我们拧螺丝的时候呢，我们是从这样打进去的。好，这个是正转反转功能。然后再接下来我们看上面这个，有从1一直到20，当然有些可能甚至于有更高啊，这个不重要。那么重要的是我告诉你们，这个是干什么用的。那从1档到20档呢，分别代表着这个机器的一个扭矩的一个大小。那当然这个机器有些是20牛，有些40牛，甚至有些是170多牛、200多牛都有。那么这个就相当于把这个机器的这个扭矩啊分配到各个档位。那么从1开始呢，数字越小，它的力量越小。那么数字越大呢，它力量越大。那么它为什么要区分这个力量的这个大小呢？那比如说我们有时候工作的时候，有些是软木，那么有些是硬木，甚至有些是金属，还有一些亚克力。那我们针对不同的材质呢，我们会选择不同的力量。那如果说我们用1档去打很硬的木头，你朝里面不管是钻孔也好，或者是拧螺丝也好，你会拧了之后你会拧不动，它因为没有那么大的力量，因为到了一定的力量之后，它自己会离合掉。相当于它是保护这个螺丝，或者是保护那个螺母，或者是保护丝牙。那如果说你硬一点的木头呢，很硬，那我们可能就需要很高的一个档位。那比如说我们做榉木啊，甚至于紫光檀啊那种特别硬的那种木头，我们需要把档位调高一点。但具体说什么样的木头用什么样的档位，这个其实取决于你的经验，你用多了之后你就知道了。后面我们会给你们做一些详细的一些测试，就是什么样的档位适合什么样的木头。那当然仅仅是给大家做一个参考。然后我们再往下转。这有一个钻头的一个标志，那么这个钻头的标志通常来讲呢，我们是会匹配一些相应的一些钻头，不管是钻金属也好，或者钻木头也好，我们都可以用这种钻头来进行钻孔使用。它这个力量呢，它是最大的力量，它没有带离合功能，也就是说它不会对你的木材或者对你的丝牙进行保护。我们的目的就是为了把这个孔打穿，或者是给它就是钻一定的深度，所以说我们不需要离合。然后再接下来上面这个有1有2，
那这个是什么意思呢？一呢就是属于是低速高扭，也就是它速度会比较慢。那比如说像这样的速度比较慢，但是它的扭矩大，力量很大。那么二档呢是属于是高速低扭，它速度会很快，但是它的力量呢可能没有一档那么大。那我们也是适配于不同的一种材质。那比如说我们在金属上面钻孔，我们其实需要的是什么？我们需要的是一档，也就是说我们需要一个低的转速和高的一个扭矩。然后还有我们的这个夹头，就正常的操作，只需要这样拧，我们就可以把它打开。它前面是一个三角形的，它可以适配各种圆形的或者是六角的这种劈头啊，或者是钻头，都是没问题的。然后我们装紧的时候呢，就只需要用劲拧就好了。当然还有另外一种的安装方式，它是两级的，你单单的拧前面是没有用的。比如说像这把博士的，你需要捏住这个环，然后再朝里面拧。好。那我们今天的电动起子的一个介绍呢，就到这里。那么下一期将会为大家介绍曲线锯，请大家关注我们吧。欢迎关注、点赞、评论。